要把辫子给藏进去吗？就是 put the hair inside。 Yes。 这个头盔好小啊。 Let's go。 Let's go。 爸，又到周末了，然后那边停满了车，看，这个皮卡后边装了一个游泳的东西，哦，看从车上下来一家子，过来度假感觉还挺爽的。我也不知道开没开门啊，哎，玩卡丁车的，但是我每次从这儿路过呢，他在这儿写了一个好大的广告牌，他写 Yes, we are open。就是我们现在已经开了，哎 ，Go inside。8 PM。没有啥人，咱们进去瞅瞅。我之前去过啊，芭提雅一共好像是有四个可以玩卡丁车的地儿，然后这四个地儿呢，反正这个地儿是最贵的，咱们今儿去看看。这个地儿好玩在啥呢？它这个场子特别大，待会儿给你看看。但我感觉在这儿开完这个车之后啊，再去啊，来来来，在这个场子开完之后再去上道，再开别的车的话，会有点开回去不安全。看这边有那个大树，最经典的大树，哇，还挺快的。感觉天都要黑了，但是不影响我们出来玩。你看，这个已经贴了好几个月了。Yes, we are open， 就是开门的。我跟你讲，我开车开的巨牛逼。I drive car ding ding 妈妈。哦，这都小孩啊，在这玩，你看，小朋友。现在应该有打折啊。看这个环境，这大树，哇，好快呀！哇，好快呀！哎呀，给你们来个漂移啊，待会儿。感觉有点刺激啊！上次玩那个冲浪，把嘎吱窝给卡秃噜皮了。这个感觉，哎呦！啊，我想再盖一下。它大的是800米一圈，原价是1300，现在是999，能跑两圈啊。小的是350米，现在好便宜，现在才399铢。啊，今天吗？Q。 你看，原来都是500铢的，现在400铢了，1300的变成990了，便宜100块钱。这个露天的应该 OK。
都是旅游城市，带小朋友出来玩，玩的还挺多，闪光闪闪闪。这个红袜子挺炫酷啊，本命年嘛。哦，他给了两个卡，还有一件衣服，XXL 的。哦，这是套脑袋上的，估计今天玩不了这么多圈。买了一个 package， 等到明天，今天转两圈，明天再来两圈。走了 ，Go。OK， 哦 ，OK 了，好好，啊 ，Bishop 送房 ，OK 啦。你这个脚刚骨折，玩这么危险的，能行吗 ？OK 没 ？OK，OK 了啊。Oh.哦，爸，多包。这个 XL 应该是最大号吧？头盔我也戴不进去啊。啊，你 SL， so small。哎呀。这个头盔好小啊。Let's go. It's okay, you can teach her. Okay. 你们看了我各种的教学啊，冲浪的，翻板的，这是卡丁车教学。老师可以说英语吗？好热呀，这个头盔。哇，你刚才开的好棒啊！我看你套了我两圈，还会漂移的掉头，哎，好炫酷啊 ，so cool。要把辫子给藏进去吗？就说 put the hair inside。Yes. Here you can， 啊，可以来一个漂移吗？掉头，漂移掉头。哎，哦 ，you can 没 ？If you can take video for me。I think you can try first。漂移，漂移。哇，太爽了啊！我刚才我已经现在会漂移了，我还会漂移掉头，我感觉好厉害啊，就跟我们小时候玩那个跑跑卡丁车是一样的，然后还可以漂移，还可以喷出来蓝火。哦 ，How about your feeling？ 哦，哇，我刚才漂移漂的好爽啊！呜呜呜！我一直感觉我开车。是我见过所有人里边最稳的一个，哇！我现在都会漂移了，好棒啊 ！How about your feeling？ 10，10。哇，那个好爽啊！哦，还可以，下次还可以再来一次。哦、我现在是不是又有一个称号是车神了 ？Good 吗 ？Good, you're so good. You're so good. Hi.Hana go to drive speed car and Hana drive good more than Frank he drive like a kid children. A huge pick, a huge body, but die slowly. 今天就先到这儿了，都没人。就是这个大车场，就我们两个现在在跑。
You want dancing, huh? Oh, I'm tired. Bye. 现在开车什么感觉？How about your feeling to drive a car? Feel good. I have many power. 你不要用我车漂移啊！ Fan 懒。 I say don't use my car. Make the woo. It's a gablop. Don't use my car. Gablop. Gablop for what? We pass more time. Okay. 我感觉拿我的车。 应该是漂不了移的，这要漂移，是不是挺危险的？看看晚上的帕山芭提雅。现在还是晚上9点，就已经宵禁了，就不让出去了。但是白天你可以该怎么玩怎么玩，然后去人少的地儿、没有人的地儿，该玩还是玩。